政院长苏贞昌讲，美国伫这个时阵派出着层级这么悬的访问团，专程来台湾访问，可见台湾地位的重要性，嘛会当看出着美国重视区域的和平，坚定来支持着台湾的态度。好，来，乡亲继续来看这个，因为乌克兰甲这个俄罗斯的战争，加上去年通货膨胀，所以这个国际原物料大起，这个联动造成着万物来招起，像要做胖的原料，包括这个米粉啦，包括这个零油等等，隆重来起价。讲做一袋胖的这个成本增加将近3成，即摆要买到一袋10块钱的胖，无可能咯。另外，这个连锁的手摇饮料嘛，调起着计数。一杯平均起5块。摕零油来抹芳，国杀入去行路，干那片零油和面粉的芳气，就互人嘴软擦擦滴。不过想要吃到拄出炉上青的芳，即马都要加赚一寡钱。国际原物料价格飙涨，而在面包店里最常见到的这菠萝面包，您可以看到我手上这个大约是我手掌的大小哦，像这样一小颗就要价超过了20元。我们其实是比较希望说，今年如果疫情回稳，成本可以慢慢回落，就是一些进口品可以慢慢回到以前的价格。可是因为战争的开打，可能还会再继续往上走。业者真无奈，即马芳的原物料价数起真济，零油自原本4000块2公斤起到8000块，面粉嘛自一袋400块起到600块，鸡卵是自30块一袋斤起到50块一袋斤，干那是制作成本都增加2-3成。其实不只是面包的成本非常高，就连连锁的手摇饮业者50兰也宣布要涨。50兰业者讲，除了可可拿铁以外，北部地区的门市全部拢起5块，而且促销免钱加料。米克夏嘛讲，自2月初就开始起价，第一拿铁阁有特调，全部拢要起5块。另外，可可嘛要甲全部饮料拢起5块。原本料准今年通膨的压力会较肥，想袂到因为欧洲的情势真紧张，嘛影响到原物料价数。这波民生物资起价潮，恐惊袂遮尔紧就结束。我是吴一璇，想要收看最新第一手的讯息，赶快加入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按赞，开启小铃铛，最专业的主播群说新闻给你听。